欢迎来到 Agent 创世纪。本期分享华盛顿大学的最新研究成果，揭秘大脑如何通过特定回路一键清除旧习惯。研究人员在《自然》杂志发表了这一发现，明确了前额叶皮层与中脑腹侧背盖区的动力学关系。利用全息光遗传技术与 MRPE 模型，科学家成功解析了大脑摒弃失效策略的物理过程。理解这一回路如何运作，需要引入认知灵活性的概念。迷宫实验揭示了行为调整的关键，即如何应对偶然性降级。左侧显示的是已习得的高价值习惯，而右侧则是规则改变后的灵活适应。当原本奖励路径上出现代表规则改变的红叉小鼠，必须及时切换到新的路线。实验证据表明，适应环境最大的难点并非学习新知识，而在于如何果断摒弃那些已失效的旧策略。无法适应环境变化的盲目执着被称为固着行为。这种现象是许多认知障碍的核心，例如成瘾中的复发机制。研究旨在定位大脑中能精准且选择性踩下刹车的神经元集群，找到这些细胞意味着掌握了摒弃旧习惯的关键钥匙。实验通过精密的气味诱导任务来观察小鼠在规则改变时的反应。初始阶段，气味 A 拥有 85% 的高给水概率，反转发生后，其奖励概率陡降至 15%， 触发了偶然性降级过程。研究者利用舔舐传感器，将预期性舔舐次数作为量化决策的核心指标。反转发生后，小鼠的行为表现出显著的不对称性。粉色曲线显示，当奖励概率下降时，预期性舔舐在高位维持很久才开始下降。相比之下，代表奖励增加的青色曲线则反应极快。这种行为滞后表明，大脑需要积攒足够的负面失望，才能最终触发对旧习惯的改变。传统 RPE 模型预测，当误差达到最大时，行为应立即发生巨变。然而，真实数据显示，在最初几次最大误差尝试中，小鼠行为几乎未变，急剧的滑坡反而发生在反转中期，也就是中等误差阶段。这意味着标准的强化学习模型存在盲区，缺少一个关键的原参数来解释这种滞后。研究人员引入了 MRPE 模型，即原奖赏预测误差。它通过积分池对离散的单次误差进行滚动平均。当连续误差打破阈值时， MRPE 信号剧烈释放。这种机制通过动态调高学习率，强制推翻旧价值。该模型还为降级与升级过程分配了完全独立的底层算法通道。拟合结果验证了 MRPE 模型的优越性。相比传统模型，绿色拟合线精准跟从了真实的舔舐散点趋势，它完美复现了反转中期的学习率飙升现象，捕获了关键的波动信号。根据 BIC 拟合优度指标，该模型在预测动物行为方面具有压倒性优势，这是目前最契合大脑弃旧图新机制的数学解释。为了寻找该模型的生物学载体，研究团队在光学技术上取得了突破。通过在深层内侧前额叶植入微型棱镜，结合纵向双光子盖成像技术，实验成功追踪了11792个独立神经元。配合高灵敏度的 GCMP6S 探针，研究人员得以在超大规模数据中精确观察大脑如何实时编码纠错信号。在追踪的1万多个神经元中，研究者发现了 13.1% 的纠错专家。这些神经元在内侧前额叶皮层专职编码偶然性降级信号，其活动与常规奖励提示互不重叠，在反转点瞬间爆发。其中60%以上细胞在降级时高度兴奋，其余则表现为极度抑制。这个集群共同勾勒出了 MRPE 信号的物理形态。为了证明相关性背后的因果关系，研究者采用了全息光遗传技术。该技术利用空间光调制器与高效视蛋白，实现了单细胞级别的精准调控。这种方案摆脱了传统的全屏刺激，能指哪打哪地干预特定点位。在实验中，科学家每次仅激活约76个专职降级神经元，从而实现了对纠错指令的精确模拟。因果确立的实验结果令人振奋。对比脉冲图可以看到，在无刺激状态下，小鼠会保留错误预期并剧烈舔舐，而一旦用激光激活 CD 神经元，预期性舔舐立刻显著锐减。这证明 CD 神经元不仅负责记录误差，更是踩下行为刹车的物理踏板，能够直接干预习惯的终止。虽然明确了刹车踏板的位置，但底层情报的来源仍是拼图缺失的一块。
由于前额叶皮层本身不产生单次预测误差，它计算元误差的数据必须从外部获取。根据神经科学常识，中脑腹侧被盖区的多巴胺神经元正是原始误差信号的源头，因此研究者推测，这两个区域之间必然存在一条隐秘的双向数据总线。为了验证上行信号的存在，研究者在小鼠体内植入了光纤记录仪，利用 GRABDA3H 荧光探针，他们成功捕捉到了前额叶内微小的多巴胺波动。实验数据实锤了这一猜想，在偶然性反转期间，该区域多巴胺水平显著上升，这证明 VTA 正在源源不断地向上发送原始预测误差信息，为前额叶提供计算素材。在接收到上行数据后，大脑构建了一个完整的下行反馈回路。单细胞盖成像追踪显示，前额叶皮层会将计算出的降级指令直接发回源头。令人惊讶的是，投射纤维中携带降级信号的比例高达 61.5%， 这些纠错指令被打包成了最高优先级的数据包，通过专线逆向反馈给中脑腹侧被盖区。为了验证回路的必要性，研究者通过注入受体拮抗剂进行了物理断网实验。行为曲线图显示，相比于平滑下降的正常学习组，阻断多巴胺受体后，小鼠的行为改变大幅停滞。红色折线在阻断点后剧烈波动，说明摒弃旧习惯的反应遭到了严重延迟。这证明了输入与输出缺一不可，只有回路闭环才能驱动认知灵活性。这种回路背后的微观制动机制更加精准。前额叶发出的降级指令会强烈激活 VTA 内部的 GABA 神经元。实验证据显示，有 50.1% 的 GABA 神经元在该过程中被强烈激活。这些神经元随后直接抑制多巴胺的释放，从而强行切断奖励预期。这套过程就像机械制动一样，彻底拉起了大脑摒弃旧习惯的手刹。为了验证该通路的时效性，研究者进行了活体写入测验，在旧规则反转的关键时刻，通过20赫兹激光定点激活前额叶到中脑的轴突通路。对照实验证明，这种刺激不产生痛苦或快感，是纯粹的认知代码写入。它通过精准干预神经通路，直接向大脑下达这东西没用了的指令。光遗传学刺激显著加速了遗忘过程。条形对比图清晰地展示了这一点。相比自然遗忘的对照组，激光干预组放弃旧线索的速度大幅提升，反转终点明显提前。即便在激光关闭后，这种改变依然持久存在，证明大脑发生了真实的物理重塑。模型分析也印证了这一点，刺激组小鼠的降级振幅被显著放大，从而人为增加了纠错权重。现在我们可以完整还原认知手刹的主回路流程。首先由中脑 VTA 探测奖励异常，并将单次误差发送至前额叶。接着，前额叶的 CD 神经元作为微处理器对误差进行积分，生成元预测误差信号。随后，高纯度指令顺着轴突高速回传。最后， VTA 的 GABA 神经元执行制动，通过抑制多巴胺释放来彻底摒弃旧习惯。该发现破解了成瘾复发的深层机制。健康大脑的回路能灵活运转，但成瘾者的前额叶功能低下，导致计算元预测误差的刹车片失效。面对高价值的现役，由于回路断裂无法生成降级信号，旧习惯便难以根除。这一结论为治疗成瘾和强迫症提供了新思路。通过靶向刺激这一特定的制动环路，精准医疗将迎来新的曙光。总结华盛顿大学的这项工作，研究者从3个维度确立了认知灵活性的物理基石。首先，在范式上 ，MRPE 模型精准捕捉了大脑停损的非线性动态。其次，在发现层面，确认了前额叶中专职编码降级的 CD 神经元集群。最后，在通路上证实了从前额叶到中脑的闭环总线。这种通过激活 GABA 抑制多巴胺的机制，是驱动行为转变的关键。适应变化本质上始于大脑对失效过去的最优清算。